本港凌晨发生了一宗车祸，夺去了一条年轻的生命。26岁女歌手陈希怡揸住私家车在油麻地失事撞博，伤重不治。胡天恒报道。陈希怡意外之后送去广华医院抢救，到朝早6点几证实死亡。他的家人和朋友，包括教他唱歌的老师，都有到医院。总之损失了一个很好歌手。凌晨2点几，他揸住呢部私家车沿海宝路驶向油麻地方向，驶到近香港专上学院嗰阵，失控撞向右边路膊，再反弹撞向天桥分叉位。陈希怡嘅亲友下昼到意外现场路祭。陈希怡原名陈浩仪，前年出道，先后在多个颁奖礼夺得新人奖，去年推出两张个人专辑，比较多人熟悉的歌有《盲村》和《飞飞》等，并且准备推出第三张唱片。他在车祸前9个钟头才在社交网站留言，说在录音室试麦。